有关于今天记者会，许多媒体朋友关心有关口鸡蛋的流向中有将近5400万的鸡蛋是属于到期的鸡蛋。那我在这边要特别声明，到期的鸡蛋我们绝对不会上市，我们是会用在多元循环利用，当做农业堆肥所使用。那第二个部分，我想要向大家说明的是，5400万的鸡蛋数字听起来非常多，那事实上它是大概是供给全台湾2天的一个库存量。那同样的，在这样的一个进口鸡蛋的库存的水位的时候，那特别是在弥补我们国内生产不足，当国内生产平稳的时候，我们这些进口鸡蛋它并不会释出。那同样的，也因为释出的缓慢，会造成有比较多的集齐的这些蛋品。那相信这些蛋品透过我们多元循环利用以后，但是维持了这样的一个库存水位，对我们的消费者是非常有利的，而且能够买得到鸡蛋。那同样的，我们进行鸡蛋的调度的过程中，也必须要确保蛋农的一个生计，也确保我们国内生产的鸡蛋的一个价格。